上次就有提到如何分辨奶粉中的糖，这次就来谈谈 DHA 是不是越多越好呢？ DHA 是大脑及视网膜的重要构成成分，所以对视力及智力的发育是非常重要的。可 DHA 的含量需占脂肪酸含量不低于 0.3% 才可发挥功效哦。提到 DHA， 自然而然就会联想到 ARA。ARA 也是人体大脑及视神经发育重要的营养素之一。当然，不是补充的越多 DHA 和 ARA， 宝宝发育的就会变得更好。如果宝宝补充过多的 DHA 和 ARA， 反而不会让宝宝发育的更好，反而会导致宝宝的消化系统变得负担，免疫力下降，使身体的体质变得更弱，是有害而无利的事情。再加上人体对 DHA 和 ARA 的吸收是相互影响的，不论哪一个营养素过多或过剩，都会抑制另一个营养素的吸收，所以两者之间的比例合理，才能使吸收利用率变得最大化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规定， DHA 和 ARA 是婴儿食品中可选择性添加的成分，而如果添加了 DHA， 它的最大的添加量是脂肪酸的 0.5%， 而且添加了 DHA 就必须添加相同等的 ARA， 这是因为 DHA 和 ARA 在1:1的比例时是有利于共同吸收、共同利用，更有利于宝宝成长发育的。当然，最重要的关键是必须添加足够的 Omega 3和 Omega 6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宝宝一岁之后，体内就会根据宝宝的需要，自然的把 Omega 3和 Omega 6转换成 DHA 和 ARA。为了避免 DHA 和 ARA 的过量，幼儿奶粉中的 DHA 和 ARA 可以适量的减少，可必须要有充足的 Omega 3和 Omega 6。而两者之间的比例最好是在于1:5:1:15之间，这是因为母乳均为1:10的比例。总结来说，在挑选奶粉的时候，一定要仔细检查奶粉罐上的营养成分表，不妨再看看添加物的成分是否能够达到功效，再来计算一下 DHA 和 ARA 还有 Omega 3和 Omega 6的比例是否科学。